用微光照亮夜晚，用温暖温润心灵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微光夜读。第一次踏入男友家门，我满心期待，然而意外却悄然降临。8万的大金镯子和10万现金不翼而飞。环顾四周，都是他的亲戚们，而我这个外来者显得格外醒目。所有的目光都聚焦在我身上，仿佛每个人都在用眼神指控我。有人竟提出要搜我的包。面对这突如其来的质疑，我内心虽然震惊，但表面却保持冷静。我果断拿出手机，拨打了110。我环视着周围的人群，语气坚定地说：“已经报警了，警察马上就到。这么多钱的东西，确实得好好找找，谁拿了，谁就得承担相应的责任。”接下来开始我们本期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踏入男友家门，我被眼前热闹的景象吓了一跳。原来今天是他妈妈的生日，家里聚集了许多亲戚。我手头只有一箱车厘子和牛奶，没有特别的生日礼物，心里不禁对张勇有些埋怨。他却轻松地笑着说：“他妈妈不会介意的。楠楠，快来见过我妈。还有在阳台上打麻将的，就是我爸。”张勇热情地介绍着。我向阿姨问好，她淡淡地看了我一眼，转身进了厨房。这是我第一次来到张勇的家。虽然我们已经交往了3年，但一直忙于工作，直到最近工作稳定下来，才开始考虑我们的未来。张勇的妈妈素雅也在我们公司工作，是一名保洁员工。由于公司规模庞大，我们之前并未碰面。我注意到张勇有些尴尬，似乎他妈妈之前曾提议他与公司老董的女儿交往。阿姨看着有些眼熟，我轻声对张勇说。他解释道：“他在我们公司做保洁，你可能在大厅见过他。”随后张勇开始给我介绍家里的亲戚，一一向我引荐。他家亲戚真多，热闹地打着麻将。只有王若兰拿着新款手机在一旁刷短视频，不时打量着我。“楠楠，你的包是 LV 的吧？”他突然出声问道。张勇笑着接口道：“他哪懂这些，那是拼夕夕上9块9买的。”我并不想与王若兰产生冲突，但他的话却激起了我的斗志。表姐真有钱，都用上了最新的水果手机。不过怎么不买15 Pro 呢？那款更显脸小哦。他脸色一变：“我买什么手机关你什么事？这是我自己挣钱买的。”我毫不客气地回应：“我的包真假与你无关，不过你的大脸确实吓到我了。”王若兰愤怒地站起来指着我，但被旁边的亲戚制止了。张勇也赶紧过来劝解。我突然觉得他与平时有些不同，似乎在他亲戚面前，他变得有些大男子主义。客厅里只剩下我和他的7大姑8大姨们，其中一位大姑开口道：“楠楠第一次来，应该去厨房帮帮忙，别让你未来婆婆一个人忙活。”我冷冷地看向他：“你怎么不去帮忙呢？”他一边嗑着瓜子一边说：“我是客人，你以后是这里的主人，当然应该你去帮忙了。”我冷笑一声，知道自己是客人就闭嘴等吃，指指点点的，我还以为你是来混吃混喝的呢。旁边的大姨皱了皱眉头：“楠楠，你这脾气得改改，跟长辈说话不能这么不尊敬。”我毫不客气地回怼：“那也得看长辈值不值得我尊敬，他不尊重我，我也不会尊重他。”其他人被我的态度吓了一跳，一时间竟无言以对。这时张勇提议让我加入麻将游戏，但位置已满，他的亲戚们也没有要让位的意思。就在这时，张勇接到了公司的一封邮件，他突然惊叫起来：“爸妈，公司的调任通知下来了，
我进入主管入选名单了。众人纷纷停下手中的事情看向他。大姑率先笑出声来，我就说张勇这孩子有出息，看来是要当官了。徐秉志满脸激动地问他的儿子：张勇，主管的月薪是多少啊？张勇眼中闪烁着喜悦，月薪3万，如果算上绩效和各类奖金，有时候能拿到5、6万呢。说到主管的年终奖，他更是兴奋不已。他们团队负责的手游是一款5v5的竞技游戏，每年的年终奖能达到惊人的100万。听到这里，众人都为张勇感到高兴。然而，王若兰却有些不甘，小声嘀咕：“这只是入选而已，又不是最终确定。”她心里不舒服，总是被父母拿这个出色的表弟来比较。张勇笑容更加灿烂，得意地说：“和我一起入选的那个人，昨天已经辞职了。”素雅满脸骄傲，周围的人都羡慕她有这么一个出色的儿子。家族中从未出过如此有出息的孩子。张勇不仅毕业于名牌大学，还进入了世界500强公司，眼看就要成为公司高管。人们纷纷恭维素雅，期待下次能在他的别墅里打麻将。我站在一旁，也为张勇感到由衷的高兴。他在公司维护着好几个系统，工作一丝不苟，才华横溢。欢乐的气氛中，我突然闻到了一股烧焦的芹菜味，看向厨房，黑烟滚滚涌出。所有人都注意到了这个突发状况。素雅惊呼：“哎呀，我的芹菜炒肉！”张勇迅速关上了厨房门，防止烟味扩散。妈，我跟你说过楠楠对芹菜过敏，你怎么还买这么多？我意识到了问题的严重性。素雅显然对我不满，而张勇又非常孝顺。想到未来可能要和这个明显不喜欢我的婆婆斗智斗勇，我就感到疲惫不堪。楠楠，先去我房间躲躲。张勇从烟雾弥漫的厨房中走出来，急忙拉着我进了他的房间。他打开窗户，我呼吸着新鲜空气，心中的不适稍稍缓解。他眼中充满歉意地看着我：“对不起，我妈说她忘了。”我深吸了一口气：“张勇，你妈妈显然不喜欢我，这种事情可能会致命。我觉得我们还是分手吧。”张勇急切地辩解：“楠楠，我会跟我妈沟通的，你别离开我。”我摇了摇头：“把我的包拿进来吧，等烟味散了我就走。”张勇慌忙走出去。我心生疑惑，走到门口倾听外面的动静。他并没有责怪他的母亲，而是耐心地解释：“妈，你这样做真的很危险。楠楠对芹菜过敏，而且还有哮喘。”素雅不悦道：“我就是不喜欢她。你看你大姑他们，谁喜欢她？一个女孩子一点家教都没有。”张勇坚定地表明态度：“反正我就是喜欢他。”我默默地走到阳台，握紧了拳头。张勇拿着我的包回到房间，我们都没有说话。过了一会儿，烟味消散，我拿着变重的包准备离开。张勇可怜兮兮地看着我：“楠楠，你真的要走吗？”素雅和其他亲戚也走过来劝说，希望我们能和好如初。素雅走进房间，突然发现她的抽屉被翻动过，我买的镯子和10万块钱怎么不见了？我瞥了一眼自己的包，心中明了，原来这一切都是个圈套。她瘫坐在地上，放声大哭：“我的东西就放在这个抽屉里，还有10万块钱啊！我以为张勇的房间不会有人来，才放心放在这儿的。”众人开始四处翻找，衣柜、床底、阳台，甚至是垃圾桶都翻了个遍，但仍然一无所获。张勇不由自主地将目光投向了我的包，眼中闪过一丝疑惑与不甘。王若兰冷冷地看着我，该不会是某些背着假包的人顺手牵羊了吧？急着走，
是不是因为钱已经到手，没必要再留下了？楠楠，张勇也转向我，语气中带着一丝期待和不解。你怀疑是我？我有些哭笑不得。这种电视剧里的陷害桥段，竟然真的发生在我身上。但问题是，那些东西此刻确实在我的包里，而我之前又是一个人在房间里。很明显，东西是在我的包还放在沙发上时被人放进去的。那时候我出不去，只能任由他们算计。但是他们似乎忽略了一个重要的问题：把你的包打开，让我们看看。王若兰咄咄逼人，真没想到你竟然是个小偷。张勇看着我，眼中充满了挣扎。楠楠，我不相信是你，但你打开包让大家看看，里面没东西也能还你清白。我笑了，他们才是一家人，而我始终是个外人，在这里没人会相信我。我拿出手机，毫不犹豫地拨打了110。警察同志，我要报警，有人陷害我。在场的人都震惊地看着我，他们显然没想到我会选择报警。素雅立刻怒了，你怎么能不经我们同意就报警呢？这可是在我家。挂断电话后，我环视了一圈在场的人，警察马上就到。这么多钱一定要找到，谁偷的，谁就该去坐牢。王若兰不屑地弹了弹指甲，开始用手机拍摄视频。真是头一次见有人报警抓自己的东西就在你包里，别装了。三姑也怒气冲冲地指责我，这种人就应该发到抖音上去。第一次来男朋友家就偷钱，说不定是早就计划好了，他就是惦记着我们家的钱。打麻将的男人们也围了过来，他们惊讶地了解着情况，门口被围得水泄不通。他们甚至想上前来抢我的包，但我学过跆拳道，岂能任由他们欺负？来一个我就撂倒一个，看得张勇目瞪口呆。我在他面前始终维持着温婉的形象，这并不是刻意伪装，而是我性格中人不犯我，我不犯人的体现。王若兰将这些冲突和纷争都悄悄录制了下来，直到执法者的到来。谁报的警？警察进门后的第一句话便是如此询问。我缓缓地举起了手，几名警察迅速围拢到我身旁。我向他们详细解释，我被别人设计了，有人暗中将物品放入我的包内，然后污蔑我盗窃。在场的亲戚们露出惊愕的神情，似乎对我的知情感到意外。素雅显得有些慌乱，却仍带着哭腔对警察诉说，表达她曾多么喜欢我，却没想到我会做出这样的事情。周围的人们也都纷纷附和，坚称并非有人故意将钱放入我包内，而是我偷窃所得。我平静地望向警察，我已经让你们准备了胶带，因为我的包拉链上会留下指纹。你们可以先采集这些指纹。警察依言拿出胶带，小心翼翼地沾取了亮片拉链上的指纹。这一举动让在场的亲戚们开始慌张，他们显然没有预料到这一步。指纹采集完毕后，警察慎重地打开了我的包，戴着手套取出了里面的10万块钱和一个金光闪闪的大镯子。警察同样采集了镯子上的指纹，并环视在场众人，请大家配合一下，我们需要对现场每个人的指纹进行采集和比对。尽管大家不情愿，但还是一一配合了指纹的采集。警官，指纹比对的结果什么时候能出？我急切地询问。最快也要3天。警察回答。我眉头紧锁，但据我所知，现在的技术1个小时就能出结果。他面露难色，这毕竟不是什么重大的案件。我明白他的意思，很多更严重的案件也需要指纹比对，因此这种小案子可能会被搁置。
我坚定地开口，我愿意支付额外的费用来加快进度。虽然这起案件没有涉及人命，但它关乎我的名誉。如果我无法承受这样的污名，说不定会从这16楼一跃而下，以证清白，那样也就成了人命关天的大案了。警察无言以对，毕竟加快进度只需要增加一些费用而已。他立即安排人将指纹送回去比对，同时让其他人在这里接受进一步的调查。然而，就在负责指纹的警察即将离开时，素雅突然指着我大声叫骂：“是我把钱放进你包里的，我就是不喜欢你，不想让你做我的儿媳妇。”在场的人们闻言都低下了头，看来有不少人已经猜到了事情的真相。既然指纹对比无法逃避，素雅干脆直接翻了脸。警察在旁边沉默地观察着，毕竟现在这已经演变成了家庭纷争。我迎上他的目光，平静地说：“这样也好，我也从未喜欢过你。”他立刻破口大骂：“滚出我家！以后别再和我儿子有任何来往！你这个虚伪的女人，你的脸是整容的，戴的手表、项链全都是假货，连背的包都是9块9的地摊货，而且你还是单亲家庭的孩子，你根本配不上我儿子，赶紧滚蛋！我绝不会允许你这种女人进我家的门。”我转头看向了张勇，没想到我们初次见面时的玩笑话，他竟然会当真，还告诉了他的父母。就因为我长得漂亮，他曾问我是否整过容，而我当时只是开玩笑地说：“你猜？”他就真的以为我整过容了，甚至我的家庭背景也成了他们羞辱我的工具。在这一刻，我对他的爱已经彻底消失。我曾经深爱过他，但我最爱的始终是我自己。我感到庆幸，幸好我们还没有结婚，我就看清了他的真面目。我强迫自己冷静下来。你家的门，我还不屑进呢。你诬陷我的事，等着坐牢赔钱吧。跟这种中年泼妇争吵没有任何意义，我会让他们为自己的行为付出代价。我转向警察：“你们的执法记录仪可以作为法庭上的证据吧？”他们点点头，表示同意。既然报警的是他，那么执法记录仪里的视频自然可以为我证明清白。我跟警察一起离开了陈家。张勇试图追上来解释：“楠楠，我从来没有怀疑过你，你别生气，别跟我分手。”但他被他的亲戚们拉住了。就在这时，陈家来了一位新客人，是个长得很像大明星李明玉的女孩。她温柔地向大家打招呼：“你们好，请问素雅阿姨家是这里吗？”素雅立刻热情地迎了上去：“雅雅，你终于来了。”她紧紧握着女孩的手，然后傲慢地看着我：“雅雅可是卧龙集团 CEO 唯一的女儿，你要是再敢惹我，我就让他叫 CEO 把你开除。”我听后不禁笑出声来：“你还挺会仗势欺人的嘛，那我就等着他把我开除好了。”警察准备离开，我也不愿在此地久留，瞥了他们一眼，我转身离去。张勇站在原地，没有追上前来。与警察叔叔道别后，我拦了一辆出租车回家。坐在车上，我拨通了发小的电话。我以前总以为贫穷但有上进心的男人至少未来可期，可现在我才发现，扶贫这种任务还是交给国家更合适。我胜任不了。我这话一出口，电话那头的发小就大笑起来：“哈哈哈！我昨天就说了，你今天去他家，肯定会看到一个不一样的他。谈恋爱和结婚根本就不是一回事。”我拖着下巴，望着窗外流逝的风景：“别笑了，你以前不也这样吗？”男人确实挺能装的。那头的笑声戛然而止。确实，谁没有被男人骗过呢？但他们从不缺爱，
所以最多只是浅尝辄止，从未想过全身心投入。我叹了口气，你给我出的主意也不管用啊。他也叹了口气，你知道的，我以前用富家女的身份和徐飞谈恋爱，他总觉得我看不起他，忽视了他的才华，最后我们闹得不欢而散。所以我才告诉你，别暴露自己的身份，照顾一下男人那脆弱的自尊心。没想到这也不行，你说到底怎么样才能不被伤害呢？什么伤害不伤害的？人这一生要遇见多少人呢？他只不过是在我生命中多停留了一会儿，散了就散了，都会过去的。人生如此多姿多彩，男人又算得了什么颜色？有没有都无所谓。他轻声笑道，你一直都这么坚强，我确实学不会。他出身于一个显赫的家庭，母亲是大明星，父亲是集团董事，仅他们家的游戏产业就是互联网行业的佼佼者。他既不缺爱，也不缺追求者，所以自然没有什么可遗憾的。我紧紧地抿了抿嘴唇，深沉地说，我还有更硬气的后招，王大律师，得麻烦你帮我打个官司。接着我把今天在陈家发生的事情详细地告诉了他。听完后，他竟然气笑了。他们到底知不知道你到底是谁？走在路上，你看到10万块钱，恐怕都懒得弯腰去捡，怎么会去偷钱呢？王子涵有些愤慨地说道。我苦笑着反驳道，哎，别瞎说，看到10万块钱，我还是会交给警察叔叔的。从小我就会唱那首歌，我在马路边捡到1分钱，交给警察叔叔手里边，噗嗤，就连前面的司机也忍不住笑出了声。这时，电话里传来王子涵的声音，他说已经在帮我整理相关资料了，很快就会给他们发律师函。挂断电话后，我看着手机联系人列表的第1位，深吸了一口气，然后拨通了他的电话。爸，在我离开后，陈家的气氛显然变得和谐了许多。之前面对我时，他们一个个都显得阴阳怪气，但现在面对萧雨涵，他们的态度却截然不同。雅雅妹妹，你背的这个 LV 包要5万多吧？王若兰满眼羡慕地看着她，显然认为这种大小姐背的包肯定都是真品。萧雨涵笑容满面地回应，我有个朋友是专柜的销售员，他帮我拿到的货，这款是富婆限定版，一般人可抢不到哦。王若兰立刻坐到他旁边，一脸讨好地说，你朋友是专柜的销售员呢，那能不能请他给我拿点小样啊？我听说他们拿什么钥匙扣和卡包都不要钱的。萧雨涵依然保持着微笑，如果你打算订包的话，我可以让他帮你留一个，并且还能送小样，但如果只是单纯的想要小样，我也不好意思向他开口。王若兰立刻明白了他的意思，毕竟像萧雨涵这样的大小姐，怎么可能轻易去向人要小样呢？于是她兴奋地掏出了自己的2维码，那我们加个好友吧，微信上再聊。她和萧雨涵成功地加为了好友，关系更进一步。素雅看着萧雨涵买来的榴莲，感慨地说，雅雅，你真是太客气了，来就来，还带这么贵重的东西，这个季节的榴莲可不便宜呀。萧雨涵微笑着回应，阿姨，今天是您的生日，我怎么可能空着手来呢？我记得您说过喜欢吃榴莲，所以就买了一些，只是没想到这么多叔叔阿姨也在，没来得及准备其他的礼物。素雅高兴地拍了拍儿子的肩膀，你跟雅雅好好聊聊，看看这孩子多懂事，我去给你们做饭。说着，她站起身走进厨房，萧雨涵也站起身，拿起榴莲，我去开榴莲给大家吃。她走进厨房，
和素雅有说有笑的一起准备。外面的亲戚们对萧雨涵赞不绝口，这位大小姐真是难得的好性格，肯亲自开榴莲给大家吃。就是啊，哪像刚才那个张楠楠，听说只是个普通人家的女儿，什么也不会做，还没眼力见。张勇啊，你赶紧跟她分手吧。提到张楠楠，大家都不太开心。张勇沉默不语，直到萧雨涵从厨房走出来，他看着萧雨涵，直接问道：“你是我们 CEO 的女儿吗？”萧雨涵淡然一笑：“张勇哥哥，你难道以为我会假冒别人吗？”张勇又追问：“我们 CEO 家住在哪里？”萧雨涵掏出手机，把相册给他看。张勇接过手机，其他人也凑了过来。相册里都是萧雨涵在豪宅里拍的照片，满柜子的奢侈品、名牌包包和精致首饰令人眼花缭乱。而房间里挂着的那张照片，正是萧雨涵本，还有他家的车库停满了各种豪车，有专门的司机为他开门。张勇本来还有些怀疑，但是当他看到萧雨涵和司机的合影时，惊讶地发现那司机不就是他们 CEO 的司机吗？这一刻，他的疑虑烟消云散，他把手机还给了萧雨涵。萧雨涵正在吃榴莲，看了他一眼，笑道：“怎么了？现在信了？”张勇有些尴尬地说：“对不起，我只是怕。”他话没说完，萧雨涵也没生气，反而凑近他，轻声问道：“你不记得我了？”张勇被他的突然靠近吓了一跳，女孩子身上的香味让他有些迷醉，这种香味让他想起了初见张楠楠时，她身上散发出的淡淡迷人香气。可是后来，张楠楠却不再用这种香水了。萧雨涵看着他愣神的样子，笑了起来。1年前在公司，我没带伞，是你把伞借给了我，就在1号门那儿。张勇恍然大悟：“啊，你是那个，你的脸后来出了车祸，所以整了容。”萧雨涵平静地解释道：“出车祸了。”7大姑8大姨们立刻凑过来关心地询问：“可怜的姑娘，还好整了容，不然你这心灵的创伤怎么抚平啊？”司机抓到没？这可不能放过，整容钱也得跟他要。完全没看出整容痕迹，这整容医院技术肯定很好。大家七嘴八舌地议论着，萧雨涵一一回答他们的问题，显得特别有耐心，而且很会讨人喜欢。素雅也做了很多好吃的，一家人围坐在一起，气氛温馨而融洽，仿佛相见恨晚一般。张勇看着萧雨涵如此乖巧懂事，心中涌现出一股莫名的满足感。这3年来，在张楠楠面前，他受尽了委屈。此刻，他终于明白了自己想要的是什么。如今，他已经是卧龙集团第1技术部门的主管，自觉已有足够的资格与这位大小姐相配。特别是在亲戚们的赞美声中，他更觉得自己是同龄人中的佼佼者。他幻想着未来带着萧雨涵，开着劳斯莱斯回到村里，那将是多么的风光无限，光宗耀祖。他甚至想象着以后住在大别墅里，豪车随他挑选，再也没有人会瞧不起他。那种跟张楠楠一起吃海底捞还要排队的日子，他再也不想过了。然而，当他们一家人其乐融融地度过了一个愉快的晚上，7点多的时候，一份律师函打破了这份和谐。素雅气愤地在客厅发疯，这个小蹄子竟然真敢告我，我等着，我看他是不是真有本事把我抓进去。张勇看着律师事务所的地址，想要给我打电话，却发现他被我拉黑了。他们最后的联系是我给他发的一条分手的微信。由于之前和萧雨涵聊得太投入，他一直没来得及看手机。现在一看，
除了分手的消息外，所有的联系方式都已经被我拉黑。萧雨涵对这一切还一无所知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刚才还有警察过来，还有那个女孩子是谁？王若兰灵机一动，赶紧解释道：“就是张勇的那个前女友啊，今天知道他妈妈的生日，拎了一提牛奶就来了，想跟张勇和好。”两人在房间里聊天时，张勇刚出来一趟再回去，他竟然偷了金镯子和钱，我们就报警把他带走了。现在他竟然反咬一口说我们诬陷他，还把我们给告了。真不知道谁家教出这种女儿来，这种人真是太可恶了。要是我的孩子，我也得好好教育教育。萧雨涵轻眼红唇，真是难以置信，世界上居然会有这样的人。众人闻言也纷纷附和道：“就是啊，太过分了！我明天就去公司找他谈谈，看看他到底是什么意思。”张勇也显得颇为气愤，仿佛事情确实如此严重。素雅紧紧握住萧雨涵的手：“雅雅呀，你在腾飞公司不是有影响力吗？干脆让你爸把他给开除了。我听说他就在策划部门工作。”萧雨涵眼中闪过一丝不悦，但脸上依旧保持着得体的微笑。“好，我回头就跟爸爸说这件事。”众人闻言都露出了满意的笑容，仿佛已经预见到了明天张楠楠会来求他们的情景。然而张勇的二叔伯却突然提出了疑问：“对了，腾飞的 CEO 好像是姓万的吧？”面对这个突如其来的问题，萧雨涵却毫不慌张：“我跟我姥姥姓李，我姥爷是上门女婿。不过我妈妈很早就和我爸爸离婚了，他可是个大明星，现在已经淡出娱乐圈了。”听到这话，众人都激动了起来。大明星，难怪你长得这么漂亮，要是没出车祸，肯定比张楠楠还美。就是说呀，整过容之后也还是挺好看的，真是太漂亮了。你妈妈到底是哪个明星啊？众人都期待地看着萧雨涵，只见她微微一笑：“是李明玉。”王若兰一听这话，激动地直接抱住了萧雨涵：“天哪，我最喜欢她了！就是啊，她唱的歌真的太好听了。哎呦，我们竟然跟大明星成了亲家！”萧雨涵想起父亲的话，不禁低下了头。可惜他们分居太久，最终还是离婚了。我妈妈现在在好莱坞发展，很少回国。素雅伸手搂住她的肩膀，安慰道：“单亲家庭的孩子真是不容易，不过别担心，以后在我们家，你就是我们的亲人，从此以后咱们就是一家人了。我会对你比我亲生儿子还要好。”萧雨涵紧紧地拥抱着素雅：“谢谢阿姨，您这样我有信心。您真的让我感受到了妈妈的温暖。”素雅柔声说道：“以后我会把你当作自己的女儿一样疼爱。”太好了，你们两个年轻人就好好谈恋爱，享受甜蜜吧。在众人的注视下，张勇望向萧雨涵，只见他羞涩地低下了头，脸上微微泛起了红晕。大家的笑声在空气中回荡，充满了欢乐和祝福。张勇看到这一幕，心中也涌起了暖流。这样的和谐与温馨，是他许久未曾体验过的。王若兰则在一旁暗自欣喜，她把自己录制的视频发到了抖音上，引发了广泛的关注。许多人纷纷留言评论，她的粉丝数量也因此不断攀升。她甚至开了一场直播，生动地讲述着这段故事，吸引了更多人的关注。夜幕降临，张勇送萧雨涵回家，但他却表示今晚不想回去，想要去喝点酒放松一下。我带你去我朋友开的酒吧坐坐吧，萧雨涵提议道。张勇虽然很少去那种场合，但他知道这是有钱人家孩子社交的一种方式，于是他跟随着萧雨涵来到了酒吧。在酒吧里，
他们遇到了许多萧雨涵的朋友，看起来都是出身富裕家庭的孩子。他们喝酒聊天，尽情享受着这个夜晚。萧雨涵喝得有些醉眼朦胧，但他还是坚持掏出自己的卡结账，没有让张勇付1分钱。这一举动让张勇对他的爱意更加深厚。他回想起以前和张楠楠在一起的时光，虽然喝的是廉价的蜜雪奶茶，但每次都是他付钱，而吃海底捞这种稍微贵一些的消费，则是张楠楠出钱。但海底捞对他们来说是个奢侈的选择，蜜雪的柠檬水才是他们更常喝的饮品。萧雨涵没有选择回家，而是与他一同打车前往了酒店。抵达后，他的举止变得轻佻，紧紧拥抱着张勇，两人一同摔倒在柔软的地毯上。他像只温柔的小猫，轻轻地啃咬着他的脸颊，呢喃着深情的话语：“张勇哥哥，我真的好想你。”他含糊地说：“我为了你改变了自己的容貌，只是怕你会嫌弃我。我爱你，真的好爱你。”张勇仿佛被雷电击中，他凝视着面前这个脸颊红润的女孩，情不自禁地低头回应她的吻。经过一夜的缠绵，张勇对萧雨涵的感情更加深厚，他的大方也让他感到惊讶和欣喜。早餐时，他毫不吝啬地叫来了燕窝粥和鲍鱼粥，甚至在房间里享用。他向他承诺，会向他的父亲推荐他担任总经理。这样的生活让张勇开始有些沉醉，不愿放手。当我抵达公司时，心情依旧平静如水。公司的规章制度明确禁止办公室恋情，因此我和张勇的恋情一直秘密进行，无人知晓。我们曾私下商议，鉴于我们对公司的贡献，或许能够得到一些宽容。然而我察觉到同事们的异样眼光和窃窃私语。还是小薇，我的部门同事，告诉了我事情的真相。他站在咖啡机旁，低声告诉我，那个视频说你偷钱，还有警察把你带走的画面。我也是看了那个才知道你和张勇是情侣。我默默地泡着咖啡，同时打开了抖音，保存了那个视频，连同评论区里的诽谤言论也一并截图留存。早会尚未开始，部门主管便把我叫进了他的办公室。他注视着我，脸上满是无奈。楠楠，公司对于办公室恋情是零容忍的，你这真的让我很为难。网络上的视频持续引发关注，负面评论如潮水般涌来，甚至有人爆出了我所在的公司，呼吁将我解雇。我靠在桌边，嘴唇紧抿。网络上的风波，我会负责平息。要不你先避避风头，休息一阵子。主管看着我，话音未落，敲门声响起。总经理的声音从门外传来：“经理，快请进。”主管匆忙去开门。总经理，一位沉稳的中年男士，扫视了一圈室内的情况，然后关上门。主管点头哈腰地向总经理保证：“经理，您放心，这件事我会妥善处理。”总经理瞥了我一眼：“你的眼光确实有点特别。”我无奈地耸肩：“陈伯，连您也打趣我，您就不怕我真的受到打击，一蹶不振吗？”陈伯在沙发上坐下，放声大笑：“你可不是那么脆弱的人，有钱有爱，怕什么？”我只是惊讶，现在这个时代，居然还有人用偷窃这种低劣的手段来诬陷人，而且还是诬陷你。主管突然感到事情似乎并不像他之前想象的那样简单。你父亲也知道了这件事，总经理继续说道。他让我开除那个小伙子，想为你出气。我迎上他的目光，先别急着让他走，让他受点教训，再放他离开，这样太便宜他了。好，总经理站起身，转向主管：“你刚才说
要怎么处理他？主管支吾着回应。我原本打算让他先休息一段时间，总经理却不满地皱眉，他可不能休息，他还得继续学习，毕竟将来这公司的唯一继承人是他。好了，我先回去了。总经理说完，亲切地拍了拍我的肩膀。陈伯，你慢走。我恭敬地送别。总经理离开后，主管惊愕地看着我。我有些无奈地打断他。主管，我来公司是为了历练，这件事还请保密，别告诉其他人。还有，我不需要休假，现在还不想休息。主管点头如捣蒜。大小姐，您这……天哪，她竟然是 CEO 那宝贝独生女，你还是像以前一样叫我楠楠吧。我微笑着说。好。主管心中惶恐，年薪100万的工作，不会因为他刚才的无心之失就得走人吧？从主管办公室出来，同事们纷纷围上来关心我，询问主管是否为难了我。我轻松地告诉他们没事。安抚好大家的情绪后，我联系了发小，将证据交给他。他愤怒地回复我：这些不要脸的家伙，看我怎么让他们赔得倾家荡产。早会时间到了，各个部门都在等待经理宣布新任主管的名单。年终岁尾，该退休的已经退休，新任职位也将在年会前陆续公布。我坐在策划部的位置上，耳边是同事们窃窃私语，大家都在猜测和期待。策划部没有新任主管的消息，所以我们都聚焦在其他部门的动态上。终于轮到了第一部门的任命时刻，我看到张勇已经蠢蠢欲动，准备站起，请大家热烈欢迎第一技术部新任主管徐佳。随着话音落下，众人热烈鼓掌。徐佳惊愕地从座位上弹起，他完全没料到会是自己。在公司已经5年了，因为之前与上任主管有过节，他根本没敢把自己的名字报上去参选。张勇原本在同事的恭维中洋洋自得，但此刻却愣住了。他的几个同事也同样惊愕，名单里原本并没有徐佳的名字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然而无人敢问出口，毕竟这与他们无关，万一得罪了总经理，对谁都没有好处。张勇感受到周围同事异样的眼神，有的同情，有的则是戏谑和嘲笑。他突然站起，狠狠地踢了一脚凳子。他凭什么能当主管？掌声戛然而止，所有人都奇怪地看着张勇，不解他为何如此激动。他指着总经理怒吼：是不是你们在背后搞鬼？你们给我等着！说完，他愤怒地离开了会议室。我轻抿一口卡布奇诺，旁边的同事小声问我：你前男友这是怎么了？竟然威胁总经理，是不想干了吗？我握着杯子，淡淡地说：谁知道呢？会议结束后，大家都各自回到了工作岗位，而张勇则去找了萧雨涵。他也很吃惊，怎么会这样？我去问问我爸爸。他立刻拨打了电话，但对方也表示不知情，只说这是总经理的决定，他会处理好。萧雨涵看着焦急的张勇，安慰道：总经理跟我爸爸很多年了，我爸爸也不好直接插手，这样你先去工作，我会让我爸爸把你调到第3部门去当主管。张勇紧紧地拥抱着萧雨涵，慧宝，太感谢你了。萧雨涵在他无法看到的角度，眼中流露出深深的厌恶，但嘴上却安慰道：我不会让你受到任何委屈的。张勇回到公司后，他的态度变得极为傲慢，仿佛自己已经成为了公司的主宰。然而这种小人得志的表现却让同事们更加看不起他，纷纷选择远离，生怕因他而受到总经理的责难。随着年终的临近，大家都忙于准备公司年会的事宜，
几乎没人去关注这个自命不凡的小丑。当张勇愤怒地找到我时，他质问道：“为什么法院的传票会送到我家里去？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？”我平静地看着他：“明天就要开庭了，我希望你妈能准时出席，否则证据确凿，你们家的房子就得赔给我。”指纹对比的结果也出来了，那天确实是他妈妈趁我进他房间时，把预先准备好的东西放进了我的包里。他一直在等待这个机会来诬陷我，我都已经跟他分手了，难道我还要惯着他和他妈妈吗？我离开后，张勇狠狠地瞪着我的背影，他立刻发信息给萧雨涵询问：“慧宝，你让你爸开除张楠楠的事有没有消息？”萧雨涵回复道：“我跟我爸提了，但他说年前不好处理，年后就让他走。”张勇看到消息后心中一喜，回复道：“好，爱你。”随后他接到了母亲的电话，便让他去参加庭审。由于证据确凿，张楠楠要求赔偿什么，他们就得赔偿什么。反正现在有慧慧在，他也不缺钱。张勇绝不能让母亲去坐牢，毕竟他即将跟随萧雨涵去见岳父。如果这时候母亲坐牢的事传出去，势必会影响他和萧雨涵的婚事。素雅在经历了这次诬陷事件后，也变得小心翼翼。她甚至叫上了王若兰，因为视频是王若兰发的，所以事情才会闹得这么大。开庭的这天，我也来到了现场，在发小这位金牌律师的协助下，我们提交了充分的证据。最终法庭判决素雅赔偿我人格尊严补偿和精神损失等合计58万，并要求他公开向我道歉。同时，王若兰需要赔偿我50万的名誉损失费，否则我将以诽谤罪和侵犯名誉权将他们告上法庭，他们将面临3年的牢狱之灾。尽管有些人认为这个赔偿金额偏高，但网络上恶劣的影响已经对我造成了实质性的伤害，甚至有些极端的男人会到我公司楼下堵截我，这一切都是他们造成的。所以我坚决表示，如果他们对此次判决不满，我将继续提起诉讼。让我意想不到的是，他们在愤怒地瞪视了坐在旁听席的张勇一眼后，竟然同意了赔偿并公开道歉。当道歉的消息在网络上传播开来时，引起了巨大的轰动。那些之前自诩正义的网友们现在都沉默了。网友们纷纷评论：“我早就说过这件事会有反转，看看那个女生背的 LV 冬季限量款包，她可是个真正的大小姐啊！她手上那块表就值100万，看得我都笑了。她怎么可能去偷东西呢？她连发夹都要1万多，发省2万。你说她会惦记你那点小钱？”我前几天在王若兰那里留言说这位是真大小姐，结果被她拉黑了。现在看来，她道歉也是活该。某平台上的评论风向都变成了真把我穷笑了。然而，忙于筹集赔款的张勇并没有关注这些，他甚至害怕看视频，生怕看到有人骂他母亲。如果被岳父知道，他的处境就糟糕了。于是，一家人好几天都没上网，也没敢出门，就连一向爱好赌博的陈父都没去娱乐室打麻将。时间一晃又过去了1周，张勇开始有些焦急。他当主管的事情还没有着落，而且总是被留下来加班，同事们也故意把包交给他来修复。年会表演节目时，也没有人邀请他参加，他心里更加生气了。然而，这时慧慧却突然提起了一件事，她依偎在张勇怀里，撇撇嘴说：“我爸说经理一直没犯过错，游戏运营也一直是手游界的佼佼者，所以不好处理他。
而且经理看了网络上的消息后，也没有处理张楠楠的事情，说要再等等。如果总经理能犯点错误，我爸就好出手了。听到这话，张勇心里有了一个计划。在年会开始之前，游戏突然崩溃了，部分用户的钻石被全部刷了。原本期待年终奖的员工们都快急疯了，赶紧修复 bug。公关部门也忙了一整夜，好在只影响了部分用户。我听到这个消息后，立刻给我爸打了电话，并给他提出了一个建议。他与公司的几位董事召开了视频会议，并采纳了我的提议。虽然公司损失了上亿，但我们不能失去用户的心，反正我们也不会少赚钱，而且这样还能让用户看到我们改正的决心。年轻人最懂年轻人，楠楠的提议很对，就这么办。很快公司就全网发布了道歉信。为了弥补这次问题，公司决定在过年期间给用户提供补偿。而与此同时，张勇也在暗中实施他的计划。然而他并不知道，自己的行动早已被公司察觉，一场针对他的风波正在悄然酝酿之中。而他将如何面对这一切，也成为了所有人关注的焦点。卧龙集团为了弥补游戏故障给用户带来的不便，决定采取一系列补偿措施。他们免费赠送传说级皮肤，这款原本需要抽奖且保底800才能获得的稀有皮肤，现在将免费送给所有用户，同时还会赠送一张改名卡，并为被盗钻石的用户弥补双倍钻石。此外，还为所有用户赠送限时的1888钻石，让大家在过年期间能够购买心仪的皮肤。这些举措立刻在网络上引起了热烈反响，原本对公司有意见的网友们纷纷倒戈，开始为公司说好话。网络上的评论风向也迅速转变，许多人表示因为这次补偿措施而对公司产生了更好的印象。然而，张勇坐在酒店里看着网络上的消息，却感到愤怒不已。他认为这些用户脑子有问题，竟然如此轻易地原谅了公司。这时，萧雨涵看了一眼手机上的消息，然后嫌弃地看了一眼张勇，说他要出去一趟拿点东西。张勇含情脉脉地看着他离开，而萧雨涵在走出房间后立刻拨通了一个电话。他表示，虽然张勇没能搞垮富荣，但这次的事件也让卧龙集团损失了几个亿。他看到他们的游戏下载人数有所增加，于是决定买个热搜，看能否抢夺一些腾飞的用户。最后，他要求订一张去国外的机票，准备立刻飞往国外。在此期间，公司内部的氛围也发生了变化，同事们开始逐渐接纳张勇，他的工作也变得更加顺利。然而，他并不知道萧雨涵背后的计划，也不知道自己已经成为了他计划中的一枚棋子。而卧龙集团在这次事件后也加强了内部的安全管理，以防类似的事情再次发生。张勇在房间里等了很久，萧雨涵都没有回来，电话也打不通。他心情烦躁地离开酒店回了家，发现家里人都在打麻将。面对家人的询问，他更加烦躁，坐在沙发上发呆，期待着明天公司能处理掉副总，这样他在公司就不用再像过街老鼠一样了。这时门铃响了，张勇以为是萧雨涵回来了，急忙去开门，却看到了警察和公司的副总经理、新老主管等人。他心中一惊，但还是强装镇定，认为自己做得天衣无缝，不会有人查出病毒是他植入的。然而，当看到我时，他的家人开始激动起来，
素雅甚至想要冲过来打我，但被警察拦住了。我冷冷地看着张勇，告诉他让公司损失了高达10亿，这足够让他坐穿牢底了。张勇惊恐万分，想要逃跑，但被警察扣上了手铐。他绝望地看着 CEO， 开始诬陷我，说我还偷东西。我毫不犹豫地给了他一巴掌，警告他不要再诽谤我。此刻的张勇如同被霜打的茄子一样萎靡不振，他无法置信地看着我，似乎无法接受这个现实。而素雅和其他家人也在一旁目瞪口呆地看着这一幕，他们或许此刻才真正意识到张勇的所作所为和即将面临的严重后果。警察将张勇带走后，我深吸了一口气，感到一阵轻松。终于，这个曾经伤害过我的人受到了应有的惩罚。我看着他的背影消失在门口，心中五味杂陈，但更多的是一种解脱和释然。都是真的，我淡定地回答张勇。他此刻已经被警察抓住，面露愤怒与不甘。张楠楠，你怎么可能是 CEO 的女儿？我轻笑一声。张勇，你以为你了解我多少？你看到的只是我想让你看到的。我从未否认过我的身份，只是你从未真正了解过我。他的亲戚们此刻也震惊不已，他们一直以为的 CEO 千金，竟然只是一个司机的女儿，而真正的千金，竟然是他们曾经嘲笑和诋毁过的张楠楠。不，这不可能！张勇无法接受这个事实，他怒吼着，挣扎着，但被警察牢牢控制住。我看着他，心中无一丝波澜。张勇，你以为你凭借萧雨涵就能为所欲为？你错了，她只是一个司机的女儿，而我是卧龙集团真正的千金。你曾经做过的那些事情，我都会一一跟你算清楚。此刻的张勇如同被霜打的茄子，萎靡不振。他无法置信地看着我，似乎无法接受这个残酷的现实。警察将他带走时，他突然回头对我怒吼：“张楠楠，我会回来的，我会让你后悔的。”我冷冷地看着他的背影消失在门口，心中没有一丝波澜。对于张勇的威胁，我根本不放在心上，因为我知道，无论他如何挣扎，都无法改变他即将面临的命运。而此刻的我，更加坚定了自己的信念和目标。我要让那些曾经嘲笑和诋毁过我的人看看，我张楠楠是如何一步步走向成功的巅峰的。老爹看着张勇一家，满脸嫌弃。我当初看你挺有上进心，才打算提拔你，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。陈伯叔也点头道：“没错，他这样的人只配去坐牢。”素雅突然冲到我脚下，紧紧地抓住我的裤腿，不停地磕头求饶：“楠楠，放过我儿子吧，是我对不起你，我有眼无珠，你抓我吧。”我被他的举动吓了一跳，赶紧往后退，同时厌恶地看着自己的裤腿。我转向老爹：“爸，我们回去吧，看到他们就烦。”家里的亲戚们此刻都噤若寒蝉，生怕被这件事牵连进去。张勇的父亲是个欺软怕硬的人，此刻也上来说好话，但我爹一句话就把他怼了回去：“滚蛋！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配跟我说话？”他立刻就怂了，退后几步说：“我儿子犯的事，我一点也不知道。”言下之意就是别牵扯到他，他可不想进去。此时，王若兰惊叫起来：“那个萧雨涵是假的，我贷款让他给我买个5万的包，钱已经收了，他人呢？”张勇似乎想到了什么，他猛地扑倒在沙发上，看到手机上的短信提示，他的钱竟然全部被转出去了。他无法置信地喃喃自语：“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他们家的房子已经卖了，过2年就得搬走。这次赔偿给我之后，
他们手里还剩下10几万，这笔钱加上他这些年的工资积蓄等，原本是他们的全部家当。然而现在一切都化为乌有。我看着张勇一家陷入绝望的深渊，心中并无太多波澜。毕竟他们曾经对我造成的伤害无法用金钱来衡量，而现在他们所承受的一切都是他们自己的选择造成的后果。而现在一切都消失了，素雅的脸色也变得苍白无比。就在几天前，雅雅向他介绍了一个所谓的投资机会，他毫不犹豫地将家中的积蓄全部交给了雅雅。王若兰放声大哭：“警察同志，我要报案，有人骗了我的钱！”呜，这些嘈杂的声音渐行渐远，我已经走下楼梯，坐进了家中的宾利车中。一股困意袭来，没过多久，他们被警察带走。我父亲也坐到了车边，陈伯他们已经先行离开了。哎，我还是太重感情了，父亲叹息道。你李叔在我们家开了5年的车，我竟然没察觉到他是卧底，还偷了我不少东西。我东西那么多，少几块表我也察觉不到。我接话道。听到他的话，我也表示赞同。确实如此。父亲打了个电话，让人追查李叔的最近行踪。他显然不打算就此放过李叔。第2天，消息就传来了。当时我正在办公室工作，看到父亲发来的信息，原来萧雨涵是李叔的女儿。在李叔还是我们家司机的时候，他曾到家里来过一次，趁机拍了不少照片。之后他便伪装成卧龙集团的大小姐，借此骗取了不少想要攀附权贵的男人的钱财。他之所以盯上张勇，是因为听素雅说起他儿子即将升任主管，而自己又谎称是国外某游戏公司的员工，便想借此机会打击国内游戏行业，为国外游戏进入市场铺路。当然，骗钱也是他的目的之一。他深知男人的心理，女人只要稍微花他们一点钱，他们就会觉得这个女人是真心喜欢他们，而不仅仅是图他们的钱财。所以，如果你想要吸引他们，就必须先给予一些诱饵，让他们觉得你并不缺钱，然后再一举将他们拿下。最终，萧雨涵和他的父亲李叔都被警方抓获。我父亲毫不留情地将他们告上了法庭。对于这些事情，我并没有太多的兴趣。此刻我坐在办公室里，望着窗外的云朵发呆。我已经对这个部门的工作了如指掌，是时候考虑换个部门挑战一下自己了。毕竟公司的重任最终都得落在我身上，我绝不能让它倒下。而那些纷纷扰扰的事情，只不过是我人生中的一段小插曲罢了。无论何时何地，我都得牢记要最爱自己。这种自我疼爱的态度，不仅是对自己的尊重，更是对未来肩上重任的认真准备。我坐在宽敞明亮的办公室里，眼前的办公桌上堆满了各种文件，这些都是需要我仔细审阅、批示的重要文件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开始逐份翻阅，时而挥笔批注，时而沉思片刻。我知道每一个决策都可能关系到公司的未来，所以我必须谨慎再谨慎。故事完，接下来是我们本期第2个故事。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。婆婆闹着把我儿子拽到医院进行 DNA 亲子鉴定，我怒了，要我儿子做亲子鉴定没问题，但你儿子、你老公全家都得给我 DNA 检测一遍。我叫曹雪，是一家大型超市的销售经理。我跟丈夫邵谦已经结婚6年了，有个5岁的儿子，生活还算幸福满足。我婆婆叫张红英，原本在一个3线城市生活，但最近她被检查出肿瘤，需要到大城市做手术。
于是我跟少谦就商量着把他接了过来，但万万没想到，这会成为我噩梦的开始。老实说，我对婆婆并没有什么好印象。起初我跟少谦结婚的时候，她就不乐意，说我妈妈早逝，是被爸爸带大的，单亲家庭的孩子性格都有缺陷什么的。我俩结婚后，她甚至要求我辞掉工作，做家庭主妇，在家洗衣做饭，伺候她儿子。因为我没愿意，事业发展还越来越好，一度超过少谦，让婆婆的态度更加酸里酸气。她刚搬到我们家，就要求我跟超市辞职，专门在家伺候她。张红英还阴阳怪气地说，瞧瞧哪家的媳妇不会洗衣做饭，整天往外跑的。我说，行啊，我一个月工资2万，你让少谦付给我，我就请假在家照顾你。张红英不说话了，开始在群里编排我，明里暗里都在说我不孝，我才不会在意他，反正他治完病就要滚蛋了，到时候山高皇帝远，他手伸得再长，也妨碍不到我的生活。我有网购的习惯，我们家附近的快递员全都跟我混熟了。有次我的快件丢了，就打电话跟快递员老张沟通，结果被婆婆给听到了。晚上，老张火急火燎地给我送快递，因为愧疚让他大半夜跑过来，所以我给他拿了瓶水。我俩在门口多聊了几句，结果又被婆婆给听到了。等我老公回家，他偷偷摸摸跟少谦说我跟一个送快递的关系暧昧，让他警惕着点儿。我从厨房里端着刚炖好的排骨汤，正要给他送去，结果就在门口听到他说我坏话。少谦当然不信，还哭笑不得，妈，你想多了，他喜欢网购而已。老张我也认识的。张红英急了，你懂什么？我从电视里看到不少新媳妇在家招惹快递员的，那些出轨有私情的，不都是熟人作案？你这孩子怎么一点防人之心都没有？我冷笑，转身回到厨房，把刚炖好的排骨汤倒在了垃圾桶里。张红英在房间里等着我送饭，左等右等，等不到，开始发飙了。你到底啥时候才能给我送饭？是不是想饿死我？做个饭还这么磨蹭？我哦了一声，说不好意思啊，我跟晨晨吃完了。我冷笑着讽刺，妈，你说的对，做人是要有点防人之心，不然人家在背地里说我坏话，戳我脊梁骨，我还在好吃好喝的招待人家。因为这事儿，我跟张红英差点吵起来。少谦拖着拽着把我带回了房间，并且劝我妈就那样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他给我按摩，一边哄着我，他现在是病人，你多忍着他点就行了，消消气。我向他下发最后通牒，等他做完手术休养几天，就把他送回老家。我是不伺候了。少谦给我打着包票，说一定会办到。我懒得管他们母子的事情，走到隔壁卧室哄孩子睡觉。我跟少谦的孩子已经5岁了，这孩子长得水灵，五官和眼睛特别像我。少谦以前经常感慨说，幸亏孩子像我，长得清秀，不然像他就完蛋了。可我婆婆却不这么想，她总觉得孩子不像少谦这点，成了她的眼中钉心中刺。我去哄晨晨睡觉，发现张红英站在孩子床边，左瞧瞧右看看的，明显在观察晨晨的长相。她一边看，还一边感慨地说，哎呀，这孩子一点都不像少谦，人都说这孩子嘴巴像少谦，可我们少谦小时候也不长这样啊。我顿时火了，站在后面冷嘲热讽，那可不是你家少谦的孩子，当然不像。张红英的脸色顿时绷了起来，反问，你说什么？这时少谦也来了，见我俩又要吵起来，
赶紧上前拉扯张红英，他把张红英往外带。妈，这么晚了，你不好好休息，来晨晨房间做什么？晨晨明天还得上学呢，你别耽误他休息。我只是一句赌气的话而已，但万万没想到，张红英居然记在心里了。我跟少谦跟医院约定的手术时间是下周2，张红英就暂时留在我们家休养。有天，我去给她打扫房间，发现张红英用自己的手机在搜什么亲子鉴定之类的。我一看到这个就笑了，该不会真要让少谦跟晨晨做亲子鉴定吧？我平时上班忙，家里基本上都是少谦打扫。有天我从外面回来，发现家里被翻得一片狼藉，我的衣服鞋子那些都被翻出来了，甚至连书架上的书还有同学纪念册都没幸免。张红英坐在沙发上生气，手里还拿着一张破纸，看到我回来了，她开始阴阳怪气。回来了呀，那正好了，让少谦也回来吧。她把那张纸拍在桌子上，说，今天咱们有话说清楚，我可不想让我儿子头上戴绿帽子。我看了一眼，好家伙，我在大学时期的同学纪念册，张红英特意撕下来的那张，是我前男友的，当时还没分手，所以留言特别亲密。我质问，你凭什么翻我东西？张红英伸手指着我的鼻子，开始骂，我就是信不过你这个贱人。要不是我聪明，我儿子现在还被蒙在鼓里呢。你说这个姓徐的人是谁？现在还留着这些东西，是不是还跟人家余情未了啊？因为受不了张红英的作妖，我直接给少谦打电话，回来吧，你妈又开始犯病了。少谦正在加班，听说他妈犯病，还以为是真犯病了，赶紧从外面赶了回来。他刚回来就看到我们家遍地狼藉，我跟张红英坐在沙发上对峙的画面。少谦问，怎么了？这怎么回事啊？张红英一看到少谦就开始哭。少谦，我早说过了，这女人不可信，当初你跟她结婚，我就不同意。怎么着？我说的没错吧？这么多年，她一直给你戴绿帽子呢。少谦无奈了，妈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跟雪雪关系挺好的，现在过得很幸福，你别找事。张红英的声音再度挑尖了。我挑事？你睁大了眼睛，好好看看，这是什么？他把那张同学纪念册拍在桌子上，说，你还不知道吧？这贱人跟别的男人关系这么近，看看这上面写的什么，情啊爱啊的，这能是什么好东西吗？到现在还摆在家里。他愤恨地看了我一眼，说，指不定到现在还藕断丝连，偷偷联系着呢。我跟少谦以前是同班同学，我前男友甚至还是他的大学室友。我跟前男友的事儿，少谦基本上都知道，他还是从我们分手后才开始追的我呢。少谦无奈了，妈，你别这样，这都是以前的事儿了。在大学的时候，雪雪跟老徐是交往过一段时间，但后来就分手了。这张纪念册是在他们没分手的时候写的。张红英愤恨地哦了一声，说，那感情是找你接盘呢？我再度冷笑，话可不是这么说的。你儿子在跟我结婚以前就没交过女朋友，那我还接你儿子的盘呢。对了，我眯了眯眼睛，说，我听说你在跟公公结婚前还跟别人处过对象呢，怎么？难道我公公也是在接你的盘？张红英以前是有过对象，据说对方现在混得还不错。以前张红英每次跟我公公吵架，总要把那个人拉出来念叨一番，说自己眼瞎了才会跟那个人分手，跟我公公结婚。见我毫不客气地对他，张红英差点气得撅了过去。她开始大吵大闹，有你这么说话的吗？我是你婆婆，你是晚辈，你应该尊重我。我说，
不好意思啊，尊重是相互的，既然你为老不尊，那就别怪我不把你当婆婆。张红英捂着心口质问：你说谁为老不尊？正当我们吵架的时候，晨晨从外面放学回来了，见我们在争吵，晨晨有点害怕，拎着书包站在门口，问妈妈：奶奶怎么了？张红英冷笑：可别叫我奶奶，我当不起。她阴阳怪气的讽刺，长得跟我们家少谦一点儿也不像，哪知道是谁家的种呢？老实说，我跟张红英之间的矛盾不是一天两天得了，但我总以为至少在孩子方面她会态度好点，不会当着孩子的面说这些，但我还是低估了她的底线。我上前拉着晨晨往外走，并且向少谦下发了最后的通牒：把你妈送到医院住，如果等我们回来发现她还在这里的话。我看了一眼站在客厅的张红英，说：她不走，我走。我拉着晨晨走到附近的酒店休息，晨晨始终都怯生生的，直到我带她来到房间，她才抽噎着哭了起来。她红着眼睛问我：妈妈，奶奶是不是不喜欢我呀？我心里疼得不行，蹲下来哄她：别胡说，没这回事。可是晨晨委屈地说：奶奶说我不是爸爸的孩子，你们为什么在吵架？我开始怀念以前张红英不在的时候，少谦虽然性格懦弱了点，但好在体贴宽容，对我和晨晨也好。晨晨又聪明懂事，我们一家的生活原本是很平静幸福的。我就是想不通，张红英为什么非要来作妖，破坏我们的生活。我抚摸着晨晨的头，问：那晨晨喜欢奶奶吗？晨晨怯生生地对视着我，最终摇了摇头。他嗫嚅着说：奶奶好奇怪哦，老是问我一些奇怪的话，还不让我告诉妈妈。我疑惑地嗯了一声，反问：他问你什么？晨晨问我：奶奶不让我告诉你，我可以说吗？虽然不知道张红英都跟晨晨说了些什么，但我直觉上肯定不是好话。我对他的事情不感兴趣，但不能因此让他带坏我的孩子。我只能哄着晨晨说：晨晨，你看啊，你跟妈妈才是住在一起的，一直以来也是妈妈在照顾你，你跟妈妈才是一伙的，我们是好朋友。你要帮助奶奶欺骗妈妈吗？晨晨乖乖地摇头，然后开始说：奶奶问我爸爸不在家的时候都有什么人进过我们家。我完全愣住了。张红英，这是什么意思？难不成以为我会背着少谦在家里跟人出轨吗？我又问：然后呢？晨晨说：奶奶还问我有没有叔叔进过你和爸爸的房间。我心中的怒火噌的一下就起来了。我把跟晨晨的对话录音发到了我们的家族群里，并且直接艾特张红英：婆婆呀，下次有什么话直接问我就好了，这种事情怎么能问孩子呢？张红英没有回答，反倒是群里的亲戚开始为我说话：侄媳妇，别生气，这肯定是个误会，你婆婆在跟晨晨开玩笑呢。我说：红英啊，你也真是，哪有这么当婆婆的，哪能跟孩子说这些啊？我冷笑，在群里讽刺地说：现在亲戚们都在这儿呢，既然婆婆你想知道，那我就告诉你呗。我顿了一下，说：少谦整天在外面加班，我整天找人回家，不仅在家里，还在外面开酒店，你儿子头上的绿帽子都能开个店了。晨晨也不是少谦的儿子，现在你满意了，看出我生气了，亲戚们纷纷劝我，少谦也赶紧给我打电话：雪雪，你别生气，我没想到我妈会在暗地里这么做，你放心，我已经给她收拾行李了，医院那边也联系好了，明天就把她送去医院。张红英住院期间，我都没去看她，哪怕她在亲戚群里阴阳怪气讽刺我不孝，我也没有搭理她。
每天都是少谦来回往医院跑，给张红英端茶送水，照顾她做检查啥的。做手术的日子终于到了，一大清早，少谦就去了医院，守着张红英。原定5个小时的手术，结果他不到2个小时就回来了。那天是个周末，我在家里看着晨晨写作业，少谦非常尴尬，心虚地走过来说：“雪雪，我能不能跟你商量个事儿？”我疑惑地嗯了一声，问：“你不是去医院了？怎么这么快就回来了？”少谦干巴巴地说：“我妈死活不同意手术。”他看晨晨在场，就没好意思开口，把我招呼到卧室。我以为张红英这次憋着骨气，要我去医院给她赔礼道歉呢，结果却没想到。少谦说：“我妈怀疑晨晨不是我的孩子，非要让晨晨跟我做个亲子鉴定。”我冷笑：“所以你回来是做什么的？”少谦抠着手指问我：“雪雪，你看能不能？”不等他把话说完，我直接一个耳光扇了过去。我指着少谦的鼻子开始骂：“怎么，你也相信晨晨不是你的孩子？那咱们就离婚！”少谦急了：“不是，我怎么可能不信你呢？雪雪，我肯定是相信你的，但问题是，我妈现在那边等着做手术呢。”他上前拉着我的手，满脸祈求：“你能不能看在我的面子上，就退让这一回？”少谦说：“反正就是去做个鉴定而已，又不会影响什么。咱妈不是经常怀疑晨晨不是我儿子吗？你跟他也因为这件事闹得挺不愉快的。我就想着这次鉴定完了，咱们都清静了。”我万万没想到少谦会这么想。我忽然想起以前有个说法，婆媳之间的矛盾，男方夹在中间起着决定性的作用，就是因为少谦太软弱，遇到事情总想着迁就他妈妈，所以才让张红英这么肆无忌惮的。我反问：“你觉得清静了？是你清静吧？”不等少谦开口，我又说：“你有没有想过，带晨晨去做亲子鉴定意味着什么？前几天晨晨还问我，你妈妈那天说那种话是什么意思？她难道不是你的孩子？”因为情绪激动愤怒，我的眼泪差点都出来了。结果你却要带她去做亲子鉴定，你让晨晨怎么想，又让外人怎么想？他们会觉得我偷人，肯定被你抓住把柄了，才会去做鉴定。以后晨晨也会被人指指点点，一辈子都抬不起头来。少谦支支吾吾地说：“我都明白，可我也不能放着我妈不管吧？我妈还在医院里躺着呢，她不愿意做手术，难道要眼睁睁看着她死？张红英这个人我最清楚了，她可半点都不舍得死，只会拿这种寻死觅活的事情来为难我们而已。以前她有个头疼脑热的，总要唧唧歪歪给少谦打电话，想让少谦接她去大医院做检查。这次肚子里查了个肿瘤，哪怕医生说是良性的，做手术就能康复，他还是怕得要死。这样的人，就算给他10个胆子，他也不敢去死。我冷笑：“那就让他去死啊！你没发现自从他来了，咱们家都不消停吗？这种人活着都是祸害，他死了，正好我们全家都能解脱了。”少谦唉声叹气：“雪雪，你别这样说，那到底是我妈把我养这么大，也挺不容易的。”我反问：“难道我爸把我养这么大就容易了？合着我在家里被我爸养大成人，就是来你家受欺负的是吧？”对着少谦那张窝囊的脸，我就来气。自从跟他结婚以后，我经常跟张红英发生矛盾，但每次他都不会站在我这边，全都容忍着他妈妈的无理取闹，连哄带骗的让我做出让步。可是这一次，我是真的对他失望了。一个男人如果连自己的妻子和孩子都保护不了，那我要他还有什么用？我对他放下狠话：“
说：“你要亲子鉴定，可以，那咱们先离个婚吧。”少谦愣住了。什么？雪雪，你别这样。我反问，怎么，你妈连亲子鉴定这么荒谬的事情都能提出来？我觉得跟你过不下去了，想跟你离婚，你就不愿意了。我还留在你家干什么？让你妈骑在我头上欺负我一辈子吗？见我动了真格的，少谦终于害怕了。他又说：“行，你先别生气，我先跟我妈商量商量。”没想到闹到这种地步，他也只是想去商量商量。这种没用的男人，我已经彻底寒心了。少谦走了，因为要照顾他妈妈，一晚上都没有回来。那天晚上我也没有睡觉，想着我跟少谦和张红英的事情，感到无比的心累。我是真想跟少谦离婚了，虽然他平时表现还行，但一遇到事情，缺点就彻底暴露出来了。以前我还能麻木自己，天底下怎么可能有十全十美的人？将就着能过日子就行。但我现在不想将就了，或许带着晨晨脱离现在的环境，重新开始生活，才是最正确的决定。我偷偷找律师咨询，对方告诉我，由于我们家以前的家庭环境不错，夫妻感情还可以，而且我和少谦还有个孩子，矛盾点也不够充足，即便闹到法院，法院也不会支持离婚，除非是少谦自己心甘情愿签字离婚。我忧虑地皱眉，少谦是绝对不会同意签字离婚的。张红英又是个胡搅蛮缠的人，如果我真要跟少谦离婚，他肯定会从我身上扒掉一层皮，所以这件事必须要好好计划才行。第二天，我把孩子委托给我爸照看，就去医院见张红英。结果在护士那里听到一个可疑的消息，护士问我：“你是张红英的家属吗？刚才她老公来看她，有点东西忘了拿。”我在心里疑惑地嗯了一声。张红英的老公不就是我公公？可他现在还在老家呀。我以为是护士弄错了，结果对方还真把遗落的东西交给了我。那是一个半旧的包装袋，里面叠着几件衣服，看样子还真是40-50岁的中年男人穿的。我从衣服的外套里掏出一张名片，看到上面的名字，我再一次拧起了眉毛。这个名字我再熟悉不过了，赵殿坤。以前张红英跟我公公吵架，每次他们都不可避免地提到这个名字。这就是张红英以前相好的，听说当时还差点结婚，但因为赵殿坤是外地人，张家父母不同意，就闹死闹活跟人家罢了亲。赵殿坤后来南下经商，听说赚了一些钱，过得非常好，因此张红英开始意难平，总觉得如果不是跟我公公结婚，她现在应该当富太太享福。赵殿坤为什么会来医院看望张红英，而且还被护士误以为是我公公？我把上面的名片拍了照，并且把赵殿坤的手机号存入通讯录里，以后也许会有用。我去病房找张红英，结果却在门口听到她跟亲戚抱怨，少谦那个傻子就是想不开，那个女人有什么好，要钱没钱，还是个没娘的。我之前给他安排的那个姑娘多好，家里开店的，人长得也漂亮，他就是不要。张红英又鬼鬼祟祟地说，我这次有病，人家姑娘还给我买了不少补养品，亲自送上门呢。我听说他还没有结婚，一直单身到现在，肯定对少谦还有想法。你说要是少谦把那女人撇了，跟孙红艳在一起，我以后的日子不是躺着享福吗？我站在门口听着他的话，心里忽然有了主意。孙红艳这个名字我也是熟悉的，当年我跟少谦还没结婚时，他就对少谦有想法，他们家在当地开了家服装店，
听说生意还不错，只不过孙红艳从高中时就辍学了，少谦看不上她，觉得跟她没有共同话题，连张红英给她安排的相亲都拒绝了。但这并不影响孙红英觉得孙红艳比我好，毕竟人家有钱，还父母双全。我总算是知道张红英这么作妖的目的是什么了，原来还做着逼迫我跟少谦离婚，让孙红艳嫁进他们家的美梦呢。我走进病房，张红英见我发现她在说我坏话，表情瞬间紧张了，随后她露出一副强硬的态度：你看啥？作为儿媳妇，婆婆生病住院都不来看一眼，真不知道我们家少谦把你娶回来是干嘛的？我冷笑着嘲讽说：当然是把我当成祖宗供着呀！你没看到少谦下班回家还要做家务？其实我们家的家务分配很随便，我有时间的话就是我来做，少谦有时间就是他做。但这似乎戳了张红英的心坎，她觉得我作为媳妇就应该当牛做马，伺候他儿子。张红英被我气得不轻，开始骂我：怎么有你这样不要脸的女人，好吃懒做还有理了？我继续嘲讽她：我好吃懒做怎么了？耐不住你儿子喜欢我呀！你看上的那个女人再好，少谦也懒得去看一眼。怎么着？这是没让孙红艳进门，心里憋屈得慌吗？见我已经知道她的目的了，张红英也索性摊牌了：我就是喜欢红艳那样的儿媳妇，怎么了？人家有钱，长得还漂亮，关键还孝顺我，对少谦也好。不像你，我就没见过有你这么当儿媳妇的，成天除了气我还有什么本事？张红英面目扭曲，继续说：就你这样的，整天跟男人眉来眼去的，生个孩子也不知道是不是我们家的种，说不定是你跟外面的哪个野男人生的，找我们家少谦当冤大头接盘。以前他满嘴喷粪骂我，我还会生气，可现在却感觉很高兴。我的目的就是这个，少谦是不可能跟我签字离婚的，还是要从他妈妈这里下手。他不是为张红英的话是从吗？我倒要看看，如果张红英让他跟我离婚，他会不会同意？我继续使用激将法，你再怎么生气又有什么用？你以为少谦会跟我离婚吗？我撂下狠话：有本事你就让少谦跟我离婚，不然做完手术就给我滚回老家。我已经跟少谦说过了，他也同意了，一旦你做完手术就会把你送回去。不信你问他。少谦果然没跟张红英提起送他回家的事。得知少谦的打算，张红英整个人都呆住了。她坐在病床上开始哭，说我不孝，骂我恶毒，拐带他儿子跟他断绝关系。张红英扬言要让少谦跟我离婚。我回了家，等着少谦那边做的决定。晚上哄完孩子睡觉，少谦果然来找我了。他直接向我跪了下来，拉着我的手：雪雪，你就帮我最后一次吧，我妈要我跟你离婚，还逼着我跟晨晨做亲子鉴定，不然她就不肯手术，还要跳楼。见少谦的选择果然是离婚，我的心也终于跌入了谷底。果然，我冷静地反问：你真要离婚？少谦支支吾吾地说：我是这样想的，咱们先假离婚，骗我妈把手术做了，然后再复婚。我笑了，回答说：好啊。少谦有点不敢相信：雪雪，你是不是生气了？不然怎么会这么痛快答应？我说：我真没想到你会因为这件事向我下跪，这是你第一次求我，我总不能不答应吧？少谦感动极了，握着我的手：谢谢你体谅我，雪雪，我以后一定会好好待你。我忽然想起我们那会儿要结婚的时候，他也是这样信誓旦旦跟我爸保证的。结果呢，结婚6年，让我吃了6年的哑巴亏。我终于看透了这个男人，
也终于不再对他抱有任何希望。我说：“不过我有个条件，晨晨必须跟我离婚，财产那些我要分大头。”少谦愣了一下，反问：“雪雪，咱们是假离婚，你分这么清楚干嘛？”我笑了：“你不会不知道，你妈现在还打着孙红艳的主意吧？万一我同意离婚，你们把东西都拿走了，翻脸不认人怎么办？”路，我已经给少谦封死了，除了签字离婚，他没有任何选择。就这样，我跟少谦彻底签字离婚了。拿到离婚协议书以后，我开始着手下一个计划。我按照名片上的电话给赵殿坤打了电话，简单跟对方聊了几句，混了个脸熟，得知我是张红英的儿媳妇，对方对我还挺客气。我跟他约了时间，把遗落的东西还给他。通过跟赵殿坤短暂的交谈，我得到了一些有用的线索。赵殿坤在跟张红英分手以后，确实南下经商，还赚了不少钱。不过他并没有痴情等待张红英，而是在当地找了个商人的女儿结婚生子了。他之所以能赚钱发家，也是靠妻子娘家。现在他妻子已经去世了，名下还有3个儿子，儿子继承了他所有的家产，所以他现在只是个闲散的养老人员。在听说张红英生病以后，想起以前的交情，所以赶来医院看看。以前我看张红英满嘴吹嘘着自己的相好有多爱他，把少谦的爸爸贬低的啥也不是，我还真以为对方是多么痴情的种子，对他深情不悔，非亲不娶的。我保留了赵殿坤的联系方式，还在他跟前刷了个好印象。跟赵殿坤道别以后，我迅速联系到少谦，称自己同意做亲子鉴定了。少谦惊喜：“雪雪，你想通了？”我说：“让晨晨跟你做亲子鉴定也可以，不过我有个条件。”少谦说：“你说。”我尽量满足你。我说：“他张红英可以怀疑我，贬低侮辱我，我不能忍气吞声。他想让晨晨跟你做亲子鉴定，可以，你也得去跟你爸做个亲子鉴定，不然这事儿永远都别想了。”少谦愣住了：“你要我跟我爸做亲子鉴定？”我反问：“不可以吗？”少谦犹豫地说：“可这样做的话，不就是在怀疑我妈对我爸不忠？”我笑了：“那他逼着晨晨跟你做亲子鉴定，不就是在怀疑我对你不忠？他能怀疑我，我不能怀疑他是吧？”少谦又磨蹭地说：“可我都这么大人了，万一被人知道了，不是要笑话死我？”我反问：“难道晨晨就不会被人笑话了吗？”见少谦态度犹豫，我直接撂下狠话：“要么一起做，要么就全都不做，你自己选。”我让少谦回去跟张红英商量。张红英起初闹死闹活的不同意，但后来实在耐不住自己对我的怀疑心理，还真咬咬牙同意了。他一口咬定晨晨不是少谦的儿子，还说我这样做就是因为心虚，不敢去做鉴定。这件事闹得比较大，再加上张红英又在亲友群里编排我的不是，几乎所有亲戚都知道了。张红英还在群里阴阳怪气，等做了亲子鉴定，就能知道晨晨到底是不是我们家少谦的种。如果不是，我们家可不当冤大头，给人家养儿子，我们少谦还能奔到更好的人。我明白，其实他心里巴不得晨晨不是少谦的儿子。这样一来，我跟少谦离婚了，少谦算是单身一人，跟孙红艳的婚事也能更顺利点。少谦和晨晨的亲子鉴定约在张红英做手术之前。为了张红英的作妖举动，我公公也不得不从老家赶来，跟少谦做亲子鉴定。赶去机构鉴定那天，张红英也来了。她信誓旦旦想揭穿我的真面目，亲眼看鉴定结果。
可他不知道的是，在出发之前，我偷偷跟赵殿坤联系了一下。赵叔叔，有件事情，我想我可能要跟你商量一下。最近我公公和婆婆因为你们当年的事一直在吵架，我公公也不知道抓到他的什么错处，非说我老公少谦是你的孩子，现在正要赶去跟少谦做亲子鉴定呢。赵殿坤听到这个，明显很激动。少谦是我的儿子，真的吗？其实我说这句话是为了诓骗他，故意套话的。首先，张红英是跟赵殿坤分手以后才跟我公公结婚的，如果他们从那以后再也没有联系，也没见过面，那少谦压根就不可能是赵殿坤的孩子。所以即便被我公公怀疑，赵殿坤也能理直气壮地说不是，不会有这样的反应。连他自己都不确定少谦究竟是不是自己的孩子，那原因只有一个，当年他们分手后还藕断丝连，张红英曾背着我公公跟赵殿坤私会过。我在心里冷笑，怪不得整天怀疑我红杏出墙，对少谦不忠呢，原来是贼喊捉贼呀，这叫什么？心虚吗？我故意夸大其词，说是真的，他们今天就要去鉴定机构做鉴定了，你要不过来看看？你应该还没见过少谦吧？赵殿坤说，红英在哪儿？我先打电话找他问全文问。我急忙阻止说，叔叔，你这样想，现在我公公正因为你们的事情在气头上，如果你这时候给我婆婆打了电话，万一让我公公知道了，他会怎么想？我们家只会闹得更加厉害。赵殿坤被我唬住了，连声说的是，那我先去看看。我把鉴定机构的地址发给赵殿坤，为了激起他的情绪，还故意说了一些少谦以前的事情。赵殿坤被我一顿忽悠，就差直接拍板少谦是自己的孩子了，急吼吼赶着来认儿子。我和张红英在鉴定机构的门口对峙，张红英嘲讽地说，平时装的人模人样的，还想骗我儿子，待会儿可有好戏看了。我意味深长地说，是啊，只是这场戏可能会很精彩，我劝你还是多吃点救心丸。鉴定结果出来，晨晨确实是少谦的儿子，而少谦也确实是我公公和张红英的亲生孩子。少谦仿佛心里的大石头总算落了地，这下好了吧，以后这件事情谁也不许提了。张红英咕哝着说，就算晨晨是少谦的孩子，那也不能说明这女人没背着少谦偷人吧。我公公是个老实本分的人，被张红英欺压了大半辈子，平时连口大气都不敢喘，但他很疼晨晨，所以对于今天的闹剧，他肯定是不高兴的。他瞪了张红英一眼，说，行了，别瞎胡闹了。张红英尖着嗓子开始骂他，难道我说错了吗？就这女人整天跟男人不清不楚的，就结婚这么多年了，还留着以前男人的东西，你敢说她没想法？就算晨晨是少谦的孩子又怎么样？万一这女人背着少谦勾搭男人，咱们不知道呢？这种事情可留不下什么证据。我在心里笑了，会说你就多说点，我还是头一次看到自己挖坑埋自己的。周围的人因为张红英的叫嚷，全都看了过来，对着我们指指点点的。就在这时，赵殿坤来了，拉着少谦的手就哭着喊儿子，一时间全家人瞬间愣住了。张红英首先问，殿坤，你来干啥？我公公也很懵逼，不高兴地问，他怎么在这里？我轻飘飘地说，公公，这位赵叔叔知道婆婆生病，还去医院看望过呢。我公公愣了一下，转头瞪向张红英。张红英心虚了，完全不敢吭气。赵殿坤则痛心疾首地问，红英，少谦是我的孩子，
你怎么以前都不跟我说呢？我要是早知道那个时候你怀了我的孩子，我死活都不会跟婉如结婚的。张红英臊得脸通红，赶紧扒拉着他说：“你胡说什么？以前的事还提他干啥？”少谦也完全懵逼了，问：“妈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人是谁呀？”我故意引导着说：“以前的事，那是多久以前的事？赵叔叔会觉得少谦是自己的儿子，那应该是在你跟公公结婚以后吧？”我心里暗笑，又意味深长地说：“婆婆呀，你那时候都跟公公结婚了，怎么还做这事啊？”我公公气得重重地咳嗽了几声，指着张红英的鼻子骂：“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给我说清楚！”当年张红英跟赵殿坤分手以后，就跟我公公结婚了，但他那时候爱赵殿坤，爱得要死，心思完全没有放在我公公身上。赵殿坤决定南下经商，临走前辗转给张红英传了信，希望能见他最后一面，然后张红英就去赴约了，还对我公公谎称是去城里看病去了。在火车站附近的小旅馆里，张红英跟赵殿坤睡了一夜，之后就很久都没有再见过。当然，只有一次，概率不会这么高，所以少谦确实是我公公的孩子。张红英被揭穿了丑事，跪在我公公面前求饶。我就那一次，真的就那一次，我跟赵殿坤就没再见过了。你看亲子鉴定的结果，少谦确实是你的孩子啊！周围不少人围观着这场老年黄昏恋闹剧，张红英的脸都快丢完了。我公公咬牙切齿地问：“就那一次，知道你得病，他还专门跑去医院看你。”张红英没话说了。事实真相到底如何，我还真不确定。不过他曾经背着我公公偷人，这件事倒是坐实了。一次和无数次有区别吗？那些他曾经企图泼到我头上的脏水，这一次结结实实地落在了自己身上。50多岁的人了，结果被扒出来年轻时的风流韵事，也是挺丢人的。我公公气得捶胸顿足地走了。少谦也因为这件事气得不肯跟张红英说话。张红英手术还没做，只能灰溜溜地回到病房。一连好几天，少谦都没去看他，也没提给他做手术的事。张红英等不及了，她开始在群里卖惨，说自己头痛骨头痛的，要少谦来看顾她做手术。做完手术以后，少谦就要把她送回家。但我公公不愿意见他，张红英走投无路，只能哄着脸皮赖在少谦家。待了一段时间以后，整天面对少谦的冷脸，实在熬不下去了，就辗转住进了自己姐姐家，跑了好几家亲戚，最终才夹着尾巴回了老家。因为之前我们全家集体做亲子鉴定的事闹得很大，老家那边也基本都知道张红英的丑事。以前张红英在群里说话，还有人理她，现在只要她一出现，大家全都沉默不说话了。听说因为她以前的事，少谦爸爸跟她闹得很难看，一天一小吵，3天一大吵的，一个不高兴就要把张红英赶出家门。现在她在少家，连口大气也不敢喘。看到他过得这么惨，不得不说，我简直爽翻了。我直接退出了亲戚的微信群，并且把少谦他们的联系方式全都删除了。少谦很快发现不对劲，开始联系我：“雪雪，怎么了？你怎么把咱们家的微信群给退了？”我反问：“咱们家？谁跟你是咱们家呀？”少谦，别忘了，咱们现在已经离婚了。直到现在，少谦才意识到我是真打算跟他离婚。少谦害怕了，不停地求我，向我认错，说自己错了，下次不敢了。可我会给他机会吗？当然不会。懦弱是骨子里的东西，不管到什么时候，在少谦心里，
我都是被牺牲的那个，所以我想清楚了，贴了这个没用的男人，让我的人生重新开始。少谦不停地说：雪雪，那些事情都是我妈在作妖，你又不是不知道她的性格，我也没有办法呀。咱们不是说好了假离婚，等我妈把手术做完，咱们就复婚的吗？我说：少谦，从你决定顺从你妈，答应跟晨晨做亲子鉴定开始，你就已经失去了作为父亲的资格，之后又跟我提出假离婚，你也已经失去了作为丈夫的资格。我一针见血地讽刺他，说是你妈的错，难道你就一点错都没有吗？如果以前你妈欺负我，你肯站出来为我说一句话，她也不会嚣张到这个地步。我继续说，是你的懦弱和无能，让我和晨晨受到了伤害，所以你已经没资格了。我挂断了电话，把少谦的手机拖进了黑名单。之后少谦又来找我纠缠了不少时间，还暗搓搓地接近晨晨，但都被我拒绝了。张红英又病了，据说是想念孙子了。少谦来找我，想带晨晨回老家看他，我再一次拒绝了。少谦求我：雪雪，晨晨再怎么说也是我们少家的血脉，我妈年纪都这么大了。我疑惑地反问：你们少家的血脉不是都拉去做亲子鉴定了吗？既然如此，干嘛还来找晨晨呢？我们晨晨可担不起你们少家的情。后来少谦消停了，还突然失踪了一段时间。听朋友说，他妈妈跟爸爸又闹矛盾了。有天少家爸爸心里有气，喝多了酒，还把张红英年轻时的那点丑事宣扬的整个社区都知道了，俩人彻底决裂，最终选择离婚。听说张红英跟少爸离婚以后，还暗搓搓地想联系赵殿坤。赵殿坤对他也是有点想法的，毕竟他老伴去世了，找个夕阳红当陪伴也好。但赵殿坤的3个儿子不是吃素的，直接找上家门，不同意他们俩在一起。张红英美梦落空不说，这件事闹得还挺大，几乎所有人都知道张红英的夕阳红之恋，让她丢尽了脸。少谦果然跟孙红艳结婚了，当然是在张红英以死相逼的威胁下才同意的。只是他梦想中有钱有势、对他还孝顺的儿媳妇，并没有如他的愿。结婚以后，张红英才知道孙红艳家并没有钱，他们家是在城里开了个服装店，但孙爸好赌，到处吃喝玩乐，结交狐朋狗友，欠下不少的债，他们孙家就是个大窟窿。孙红艳本人更是离谱，跟少谦结婚后就彻底不工作了，俩人后来还领了个女儿。他爱好吃穿，就不是过日子的人，整天浓妆艳抹的，还让张红英伺候自己和女儿。张红英那种性格的人，怎么可能忍得住气？久而久之，就开始跟孙红艳吵架，然后孙红艳每次吵架都骂得很厉害，还总要提起她年轻时不检点，跟公公离婚的事。渐渐的，搞得张红英成了全社区的笑柄。听说少谦为孙家还了不少债，还是堵不住那个烂窟窿。孙爸结识的人都不是好惹的，只要少谦和张红英不肯拿钱出来还债，对方就来闹一场，把家里砸得乱七八糟，还动手打人。后来少谦好不容易才跟孙红艳离婚了，但也被扒得脱了层皮。我最后一次见到少谦和张红英是在老家的一个超市里，少谦明显颓废了很多，身边还跟着一个小丫头。张红英的变化也大，穿得很寒碜，还愁眉苦脸的，头发都白了，手里拿着一个保温杯，对正在哭闹的孙女骂骂咧咧的。我仔细听了听，张红英在嫌弃小女孩，怨恨自己没能得个孙子。听说少谦跟孙红艳离婚后，
孙红艳又找了个人，把女儿留给了他。现在少谦带着女儿跟张红英一起生活，3个人相依为命，日子过得紧巴巴的。晨晨看到了他们，但他们没有看到我们。晨晨拉着我的手问：“妈妈，那是爸爸和奶奶吗？”我看着他们现在的处境，笑了笑，说：“不是哦，晨晨，认错人了。”感谢大家的观看。本期影片大家觉得是第1个故事精彩，还是第2个故事精彩呢？欢迎大家在下方评论区讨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故事，记得点击订阅微光夜读，并分享给更多的人，这会对我帮助很大。再次感谢大家的观看。